二十一，带脉转腰，又叫磨盘转腰。无极站立，左脚向左迈开一步，两腿微曲，两臂外旋曲肘，抬至身体两侧前方，两手握拳，拳心斜相对，而后随着腰部的左旋右转做水平旋转，视线随着两拳的转动平移。练习数次后接坐收势。二十二，旋臀，无极站立，双手叉腰，两腿微曲，骨盆在内气的催动下均匀地向左、向上、向下摇旋，摇旋数圈后再向相反方向摇旋，此时眼脸下垂，意识随着内气的流动在腹臀之间前转流连。练习数次后接坐收势。二十三，转头旋向，无极站立，头部首先左右转动，速度要和缓均匀，头肩要保持平直，身体要疏松自然，然后随着上体适度的俯仰倾斜，颈部再一次放松，使头部进行柔和的低垂、左倾、后仰、右转的环形运动。头部右转数次后再向左方向旋转，转动速度要均匀，动作要连贯自然。当练到头部的转动暗暗与意气相合时，体内会有一种欲罢不舍的舒适之感。待到停止旋静时，渐渐收敛头部旋转的意念，旋静动作便可自行停止。随后再做收工的动作。二十四，捉臂弓。捉臂弓意在将身前之气捕捉上身，并闭锁片刻，坚持日久可增长内劲。无极站立，左腿向前迈一步，重心移至右腿，两手微曲提至胸前，随着左腿前弓，两手向前伸展，眼睛平视前方，然后两手渐渐屈指握拳，如同抓握状，全神贯注地拉向腹前。此时全身要有屈前迎接两手所抓握之意，周身上下劲气均衡。待两手所抓之劲气传导到身上之后，在意识中要将此劲气闭锁不放，略停片刻后全身放松，两手再度前伸，重复练习前面的动作。反复多次练习后再接收势动作。混元内功强调意念的控制和引导，在每个动作过程中
要全身心地细细体察捕捉内气在体内流动的感觉。在长期的细心揣摩和练习中，领略太极内功的奥妙。这叫捉壁功，捉着了这个精气去捉住。25大力功，习此功是通过两臂有节律的开合，胸腹间沉稳徐缓的折叠与伸展，达到培补元气、增长内劲的作用。当两臂向两侧徐徐下落时，内气也要随之缓缓下沉，两掌屈指握拳，两腕交搭，拳眼朝外。此功习之日久，自会感到内气在体内周流不息，内劲便会在不知不觉中渐渐壮大。26抓坠功，无极站立，两手自身体两侧徐徐上升，举过头顶，手臂自然伸直，同时吸气，两手心相对，双眼目视天空，有掌剑握成拳，抓地下坠，此时必息片刻。一领气从性宫经上丹田缓缓降至膻中穴，食指也用意抓捉天阳之气。随后由拳再变掌，缓缓呼气，由膻中穴按至中丹田，双目内视中丹田，身体重心也随之下降。做此动作时，要两眼内视丹田，两耳内听丹田，心内想着丹田。略停片刻后，再周而复始做下一次动作。通过用三性归一的方法来练功，可以将吸进之清氧与窍内之气浑融相抱，行于周身，壮大元气，具有滋补阳气、采阳补阴、调节身体阴阳平衡和充实丹田内气的练功效果。
27，提抓弓。提抓弓意在将地气提抓上身，这也是增内气、长内劲的一种功法。无极站立，全身放松，上体前屈略蹲，两手松沉接近地面，而后如同抓物状虚握成拳，随着两腿缓缓伸直而渐渐向上提抓，周身之劲也以意引领，经涌泉上行至中丹田，周而复始，次数不限。练习结束后应做收功的动作。28，转腹收功。转腹收功法是修炼周天转气归丹的功法。首先无极站立，右手心贴于肚脐，左手心贴于右手背，以肚脐为中心，沿左上右下的逆时针路线，由小到大的缓缓旋转36圈，然后换手相叠，沿右上左下的顺时针路线，由大到小的缓缓旋转24圈。女子的转气方法和男子方向相反，先左手在里，右手在外，相叠于肚脐，沿右上左下的顺时针路线，由小到大，由内而外的螺旋式转气36次，然后换手相叠，沿左上右下的逆时针路线，由大到小，由外而内的螺旋式转气24次。将练功时所获得的集中于丹窍内的先天混元气先行散开，以免淤积不适，然后再把丹窍散开的先天混元气与在练功中散发全身的五脏精华之气一起收归到丹窍内，储存起来，混融合一。转腹收功后再接做一些相应的按摩和放松动作，最后就可以练拳了。